历史的洪流奔过百年千年，而一个人短暂的一生，只有几个仓促的夏天和几个渺小的冬天。这个世界是如此的残酷，却又如此的美丽。我们生在其中，选择各自的道路。有人让你迷路，有人想将你留住，有人用武器，有人用爱情。现在与过去无数次的对话，汇聚成了历史那些事。历史是故事，更是人生。